买家电配件来新创立，小军给大家介绍一款冰箱冰柜单向夹衣阀，全铜加厚管壁，只进不出，安全不泄漏，带顶针阀，阀体圆润，经久耐用，有4个规格，一种是红参乳汁装，长度12厘米，壁厚0.6厘米。其他3款长度分别是6.7厘米、11.5厘米、12.7厘米，壁厚0.35厘米，带顶针阀，1/4接头，